你有一套价值8888的黑彩珐琅金属键帽，来满改一把我们今年改装非常多的一把键盘 ROG 夜魔1格子转帽。当然啦，配件方面也全部拉到顶。浙江嘉兴宋少爷开组。哎呦！我的妈，这颜值简直绝了啊！这质感拉满了，再配上宋少爷定制的这一根 BK 的闪钻黑的横插线，看看效果，漂亮！Marvelous！ 接下来我们给宋少爷拍段视频确认一下就可以发货啦，帅呀！